这是一款轻便型的电动推粪车，201的不锈钢车厢，抗氧化、耐腐蚀，不易生锈，电动助力拉重货、爬坡不费劲儿，轻轻松松一人搞定运输问题。车厢长95公分，宽度有60公分和70公分2个规格，深度50公分，总长1.2米，1000瓦无刷电机，48伏20安品牌电瓶。有需要的家人们点我头像进主页私信我吧。